就是奉皇上谕旨，访寻天下美食的美食王苏轼苏东坡。我肯俾你教我，但我真的想你做一个开开心心的苏夫人。情爱难过难舍，纠缠不清。其实我有少少中意咗你。讲真，我都有少少中意你。要死嘅我都同你一起死。我呢一生净系会爱苏东坡一个人。我唔可以冇咗你，我爱你。东坡家事。